传说一个人被老虎吃掉后就会变成伥鬼，这种鬼没什么杀伤力，手段却坏得很。他们会变成美女或者拿出宝藏引诱人被老虎给吃掉。成语为虎作伥就是这么来的，用来形容那些明明是受害者却还要帮助坏蛋为非作歹的人。而且我们常说虎毒不食子，但伥鬼做起恶来可是连亲人都害。在《简禅笔记》里曾记载过这么一个故事，有个老头，他的老婆跟大儿子都被老虎给吃了。幸存的小儿子梦见母亲托梦给他说某山某树下有金子，然而到了地方才发现那是化作伥鬼的母亲引诱儿子给老虎吃。虽然只是传说，但我们今天的社会也并不缺少伥鬼，比如那些进入诈骗集团后还骗亲戚朋友来跳火坑的，还有那些信了邪教的父母亲手杀害自己儿女的。所以说，当我们今天再谈起古代的那些智异怪谈，并不只是猎奇而已，更像作为一面镜子，照出最隐晦的人性。电影《兴安岭猎人传说》就是其中一个例子，借着过去的传说民俗，警示当下的世态炎凉，取得了相当不错的反响。最近这个片子还出了第二部《原班人马再探人心》。电影讲的第一个故事就叫做伥。话说在兴安岭有个叫胭脂沟的地方，盛产黄金。消息传出来后，引来不少金夫和劫匪。那年头世道乱，人命贱，金夫会假装出殡借尸运金，劫匪更心狠手辣，直接开棺验尸。就来透透气儿吧。时隔多年，环卫猎人刘二爷受故人所托，带着跟班小李再走胭脂沟。谁知刚到蜡谷村，就遇见了邪乎事。村长说山里老虎不安分，带着伥鬼四处祸害人，就连刘二爷的好友猎人老石头都被老虎给咬死了。悲痛之余，刘二爷也觉得很多地方都不太对劲。其一，以他那么多年猎人经验，老虎不会平白无故咬人；其二，以老石头的能力和胆识，即便上了年纪，也不会轻易落入虎口；其三，就是村民们看见他，个个眼神闪躲，神色慌张，特别是村长一家，行为语言都有些怪异。然而这毕竟只是猜测，碍于情面，二爷还是答应了村长出手猎虎。到了晚上，猛虎果然下山了，张牙舞爪，吼声震天，确实一副要吃人的架势。但出于直觉，二爷没有扣动扳机，而是放老虎进村，跟在后面仔细观察，等待时机。相比于擒虎，他更想知道真相。这村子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我错了，我也没办法呀。村民哭着指了指身后被石棺盖住的地窖。二爷下去后，见多识广如他也掩饰不住的震惊。这地窖里堆满了尸体，而且看伤口绝不是被老虎给咬死的，这更加坐实了二爷的猜测。于是他继续观察，发现老虎转了一圈并没有伤人，而是在寻找什么。最终他来到村长家，破窗而入，当场就咬死了村长媳妇儿，接着又对村长儿子紧追不舍。二爷鸣枪警告，先镇住老虎，接着逼问村长：那你教练到底怎么回事？我们不会杀人啊！原来罪魁祸首竟是村长家那个嚣张跋扈的儿子赵大虎，他嗜赌成性，把祖宅都输给了老千宋二。宋二有个哥哥是当地臭名远扬的匪头宋老刁，赵大虎知道这债赖不掉，于是便动了杀心。大虎爹妈溺爱孩子，非但不责怪，还帮忙处理尸体，并栽赃给老虎，说是老虎吃人。从那之后，赵大虎更加肆无忌惮，开始对过往商客劫财害命。村民看在眼里，竟然也加入进来，帮赵家杀人，分一点甜头。原来赵大虎才是为虎作伥的那只虎，而所谓伥鬼正是周围一个个活生生的村民。至于为何会引来真虎，是赵大虎有一次劫货劫到一只小黑虎，据说这黑虎有寻金矿的能力，肯定能卖个好价钱。猎人老石头知道后出面制止，说这样会遭到老虎报复，却没想到自己会先被村民报复。我是不是给你太多脸了？得知全部真相的刘二爷没再多说什么，任由老虎把尖牙咬进赵大虎的身体，血债血偿。太晚了，你坏了老林子的规矩。刘二爷告诉小李，山上的老虎大多通人性，反而是山下的人最没人性。两人启程继续出发，在鸡毛店落脚休息，而发生在胭脂沟的怪事仍在继续。